修正哦，日期的部分。那当然了，如果你要用人工的方式，用函数的方便，你要先增加一栏，然后做完之后再把它选择性贴上贴回去，然后还要再把这一栏给删掉，哦，其实蛮麻烦的。所以有的时候哦，你为了要修正某一个栏位的资料，就变成花的力气比较。但如果你今天是用 VBA 来完成的话，那首先哦，当然我们可以写一个 sub 程式叫修正日期好了。那这个修正日期哦，其实如果假设啦，我今天希望哦，可以把它写在这个底下。好，那我们写的话就是写在这里好了。OK，就是资料下载的下方。那最后的话，你再用 call 的方式有没有把它放在这里？就是说你下载完之后哦，再去呼叫修正日期。那这样不就是可以下载完之后，顺便把这边资料哦，给这个哦，就是修正完。OK 哈，所以哦，当然第一个我这边，因为我刚刚有改过了哈，所以这个的话，把它改一下，改回来。好，如果说这样零，好，然后好不好？资料重新下载一次好了，好，把它清空，再重新下载。那如果说我要修正日期哦，那用 VBA 来写的话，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那其实原理原则跟刚刚公式还蛮像的。啊，只是说呢，我需要呢直接在这边写一个回圈，那回圈范围跟他讲说，我从第二列哦，然后 Ctrl 向下到最下面一列，最下面一列有时候现在是40啦，可是将来不确定是不是一定是40，因为每一次好像每天它的资料量哦都不固定，所以呢，一般建议是你先写个回圈 for 哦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先写一个 for i。等于第二列开始，反正列的话一定从第二列开始哈，所以呢，我们是把回圈先写一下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那最下面一列呢，我是建议用追踪的，那追踪的方式通常用 range a1，也就是说呢，通常游标哈会停在 a1 这个储存格，那你 Ctrl 向下啊，Ctrl 向下得到的列的位置啊，所以这个叙述的话就是游标放在A1，然后 Ctrl 向下的话呢，在 range 物件里面会对应一个属性，叫做 END，END 的话就是说它的边界，刮弧之后的话哦，它会问你说你要有点像 Ctrl 向哪个方向，如果你 Ctrl 向下的话就是 XL down，Ctrl 向右，右的话就 to right，那么 up 就向上，所以其实这个原理跟 Ctrl 向上下其实道理一样。意思就是追踪那个范围里面的边界的位置哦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就追踪，追踪完之后呢，我要得到这个列的数字回来的话，那你要再存取一个属性叫做 row，就是它在哪一列的资料在哪里，所以呢，你用点 row 这样都 OK 了哦，所以就是如果这样写的话，就 for i 等于第二到40啦哦，不过你如果写40，将来哦，它会变动，但是如果你写这样的话，将来呢，它向下左右，它向下增加或减少的话，反正这个数字会变。那我是建议啦，这个最好可以把它记下，因为这还蛮常用到哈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要修正。那怎么修正呢？其实道理很简单，你就不用再另外插入。你想说老师，那我是不是要再插入一栏，然后把资料做完之后再复制贴？不用了，OK 哈。当你说老师，那我可不可以用录制剧集把刚刚的动作录下来，然后呢再把它重跑一遍，这也可以。可是你会发现，如果你录下来程式码太冗长了，也是可以哦。只是说我不建议，我因为我比较追求程式比较精简，所以我还是建议你干脆自己写。那如果你要自己写的话，就是你要把它丢到这个储存格，这个储存格的话叫 sales，哪一列呢？第 i 列，哪一栏呢？第 a 栏。然后呢，输出什么东西呢？等于它自己本身，所以哦，也就把后面跑完之后，它丢回去给自己了。所以它其实是可以一边把资料抓过来，所以你会发现，VBA 多一个地方，它可以暂存很多资料，然后把它先处理完之后再丢回去给自己，没有问题的。那所以呢，一样哦，用 let，跟刚刚有点类似哦。那资料是什么？哦，你帮我把自己的左边的资料先抓四个过来，那就是年嘛然后再空一格 end 在这边一定要空白啦。VBA 跟 Excel 不一样，这 Excel 要不用空白，但是这边一定要空 end 什么呢？一个斜线，有没有？然后再 end
mid， 所以这边一样哦 ，mid 什么了？哎，哪里？这个的资料，所以这个的资料一样拿这个来复制，这个储存格里面的什么？哎，从第几个字呢？第五个字取两个字，哦，那就年的部分。然后一样呢，再空一格 end， 再空一格斜线，反正这个就是要再加字，哦，然后 end 什么了？Right， 哦，所以其实它的原理原则跟刚刚那个基本上一模一样，然后把这个储存格里面的，哎，右边嘛，所以逗点，哎，所以其实一样哈，哦，那差别只是说呢，我们刚刚是用 date， 可是你说老师，那如果我这边呢，如果把它格式化之后哦，它处理完之后丢过来，应该是一个什么呢？丢过来应该是一个文字才对啊，对不对哈？哦哎，可是我后来发现哦 ，VBA 它好像会自动转型，因为其实理论上哦，比较标准做法是因为它串完之后应该是文字，可是它很奇妙，我试过哦，它因为会侦测到这两个，所以自动把它转成日期。但是呢，其实如果你不放心的话，理论上你可以在这个外面再包一个转换成日期的函数 ，VBA 的那个函数叫 CDATE 啦 ，CDATE。前括弧，然后后面加后括弧 ，C 的话有点像是 change 的意思啊，转换形态的意思哦 ，C day。那如果你不知道 C day 是什么意思，按 F1 也可以。我前面跟各位讲过，哦 ，F1 里面就会有一个说明啊，哦，有没有类型转换函数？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将来要把什么形态、什么样的资料转换成另外一个形态的话，那其中会有一个叫 C date。有没有？哎，所以这个 C 应该是不是 change 的意思哦？我不确定，反正前面如果加一个 C， 表示说你要转换什么样的形态。所以呢，我们把它转换成日期，这样就 OK。可是跟各位讲哦，我是有试过啦，我后来发现哦，我好像没加跟有加，哎，结果输出哦，它都一样，已经帮我转成日期了。所以后来我放在云端上面的资料是没有加了，我们来试一下 ，OK 哈。所以其实我们可以试这样啊，就是说我如果第一次哦，假设我先不加看看哦，比如我这个先不加，不加的结果哦，我们把它修正一下看看，哦，不为选择性，是不是我程式应该是有漏啊？这边啊，后括弧，哎，我看一下 ，mid 后面少 cell， 少 cell， 嗯，哎，等下。所以哦，这边再把它抠过来，所以这个有时候我复制哦是拖拉加 Ctrl 键，就是等于 Ctrl C Ctrl V， 但是只要做一个动作哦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把它执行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执行过来的话，它基本上哦，它已经就帮我转换成日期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已经靠右对齐了。所以你试试看，如果再加一个 C day， 结果一样。所以后来我发现都一模一样，那干脆不要加好了。OK 哦，所以这个跟各位说一下，好，那做完之后呢，最后如果要一气呵成，那当然呢就是在这边加一个 call， 好，所以哦，我们这边设终端点一下，执行，重新下载，那这边好，再把它按 F8， 有没有？然后修正一下，一个一个修正，那底下因为很多啦，所以我就直接把它全部执行，那 OK 之后的话，这个终端点可以拿掉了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资料下载完之后哦，我待会是希望哦，把这个美元的部分画折线图啊，当然这边有九个栏位啦，理论上我是希望画九个图，在哪里呢？因为我现在还先不要考虑到跨工作表，我们就放同一个工作表好了。那我希望哦，美元的部分呢画在这里 M1 有没有？这个点，它的 left 跟它的 top， 然后呢总共10栏嘛，二四六八十到这里。这个画到这里，OK， 然后呢，十列的话呢画到这里，也就是美元的部分哦，帮我画第一个，啊，画在这里哦，我希望指定在这里。那第二张的话画人民币，人民币刚好也是，所以这个是到十嘛，哦，第十列的位置，所以人民币就画到 M11 的位置，哦，11一样画十列到20列这里，有没有20列这里？然后一样画10栏，也画到这里，那底下都一样。所以啦，如果你假设还不会写回圈没关系，你可以先写一个出来，然后再写第二个出来，然后底下的话你可以找一下这两个之间的差异点，找出它的重复的地方，
那就可以把回圈跑出来了。OK， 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哦，先修正那个日期部分。那我要把程式放在云端上面，你们可以参考云端白板上面的，应该在这里吧？这个第五页的地方哦，这一段。哎，不过我多一个哦，自动调整栏宽，因为特别可能是之前哦，栏宽会有不足，像这样子，它可能做完之后，哎，奇怪，栏宽有些地方可能字太多了，所以如果你要避免这个问题发生的话哦，你可以再加一个自动调整栏宽，这样呢有点像是选 A 栏之后哦，到常用里面有一个应该是什么？自动调整是不是啊？格式这里有一个叫自动调栏宽这个功能。那如果你要自动调栏宽的话，哦，你其实很简单，栏我前面讲过，记一个那个物件叫 column，C O L U M N 有没有 ？S 哪一栏？哦 ，A 栏有没有？然后后面的话呢，加上一个方法叫 auto fit，auto。F I T 啦 ，OK，Auto Fit 的话呢，实际上就是自动调栏宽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去把这个栏宽哦，自动调很宽哦。所以哦，这个看一下，执行一下，哦，删掉有没有？然后自动调整一下 ，OK， 好。不过好像这个资料目前是没有问题，但之前好像下载的时候这个因为栏宽不足，好，所以我们干脆怎么样？直接就让它自动调整 ，OK， 好，试一下哦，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。